那个免疫到底是什么意思？那种免疫的一瞬间，啪啪，我就倒了。他们这边没有武器使吧？武器，啊，我倒了，我靠！啊？救命！救人家哪？命！人家哪？哦，看到了。我刚刚看到我的飞要被弹回来了。话说，Ash 头上那个毛好长哦。小马尾。哎呦，我操！他开始丢飞镖。死了一只。死了你。没了吗？哎，要不要把所有的怪杀光再回来这房间？怕这个 bug 不出怪。哦，有可能。都忘了这件事儿。阿尔夫斯怪真的是，哎，多少只？20多只。不然你在那房间等我好了，哇，嗯，还有一个，我还来了吧？还有一个，不要踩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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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什么东西。这个光不要踩到，这个光不要踩到。那你在那边等我吧，又有一我去个，查怪。两个啊！这是刚才我那们那你个先在那吗？边查。哎，这不是，你去查，然后我来打怪好了。我已经卡查好，到这里了，有怪兽。就是我们手动触发效果，然后和 Second Dream 是一样打法。不是，我说第二个。第二个我不知道长什么样，我来看一下吧。你再回去看一下，只是很容易踩到它的那个。嗯，注意一点呗。跟你汇合，我操，这也太容易了！这是四个人的，这四个人的，两个人解不了。是吧？是的，这就是什好，那就看一下。么什么光环效果提高和光环什么什么提高来着？我踩到啦，爽啊！哎，毒妈，你可以放那个吧？分身吗？分身没用的吧？可以啊，你可以放在这里啊。但还缺一个。一二三，如果我是洛基就可以过分身算吗？我在想了，我要猜想看应该看，算了，不算没有用啊。是吧？那么说洛基也分身可以。好像也结束了吧？是结束了吗？结束了吧？不，哎，我来解狡诈串身就好，那就算了。我看临时再找两个人来，操！你要来了吗？正在路上。要怎么上去来着的？哦，在这儿跳啊。下，跳下。他是要打开什么小洞洞啊？来了。啊，这就开了。然后呢？然后呢？等吗？不是，他说应该那直你接是还有其触他发的了。吗？这个。还有一个吗？这个，还有这个。哪里？没看到啊？我打，就这个流水的，这流水的，水柱啊，水柱啊！来了。哎呦，操！直接射啊！妈的，一点面子都不给啊！他要射我了！现在有，啊！我掉下去啦！直接射我吧，直接射我吧，直接射我吧！没射到吗？你唬我呢，靠！啊！这怎么觉得和 Second Dream 不一样啊？但是命中方式有点诡异啊！
会准一点行不行？有中吗？不要躲在后面啊，我们躲在柱子后面吧，躲在柱子后面。主后面他会到中间啊。你看，他会到中然后间。让他放那张，让他放那个榴弹呢。从那边打没有用的吧？榴弹可以炸破啊。为什么他一直盯我打？不是很能理解。好，换，交换，交换。你看他还盯我，你看我走开，我走开，你看我走开。他干你的吧？没有，还干我，操！他盯着我不放了，妈的！啊，考验你的技术了。诶，没有，就感觉不对头啊，我感觉不对头哎。我之前就我打三根 Dream 的时候就站在上面啊，然后跳一下就可以了。现在一点机会都不给我。他打你身上了，他打你身上了，好了，炸了吗？哦，炸炸炸！炸一，你那个炸，那个炸，我怎么看不出来，还和原来哦，一样。就是这一招啊，炸吧，炸住吧，biu biu 啊哇，他就三丁 biu，的一打，我妈没的，他办跟法。我有仇哎！操，他今天吃错药了吗？还大姨妈嘞！来来，操，进来，又炸了吧？哎呦，哎呦呦呦呦呦呦呦，炸了吧？吸人对，了，吸，沙尘暴这是，还是他在放屁？好吧，你真的被他盯上了，摸，这么中。准，没事。一直跳就一直跳就可以。我之前就是在躲在这里吧，他那个榴弹过来棒，把这个机把它炸断了。我操，运气太好！你还是爆两个，啊，爆哇，爆了，爆！哇！你下来吗？下来了，哎好深的一个洞啊，进去吗？狡诈串身。哇，这个最强的摩擦力是什么东西啊？减五摩擦力，摩擦力是什么东西啊？这什么属性啊？操！滑行速度上升，怎么回去啊？哇，我都不知道怎么走。走楼上，它显示走楼上。血力上升啊，可惜啊，找到我带路机。没用啊，分身踩上去好像没有反应啊，感觉还要继续刷吗？再找其他的本子就先做吗？不用吧，这两个比较，这个比较重要，拿到剩下就你不是还要什么力改量天穿吧。身吗？算了，感觉是好悬念哦。哼，有空再刷，你还不睡觉啊？都到这时候了，大差不差的困意已过啊！没事啊，你要放个 boss 在我这里啊。哎，这有个什么东西啊？哎，对的，这我才出来，放个 boss 哦在我这啊。，OK，没用啊。让你过去啊！你过去，你过去。换你去踩。哦，要这边是要两个人同时踩的，我怎么过去啊？我得。你那不亮，为什么这边就不亮了？不亮了。就你那个板子是亮的，其他不亮啊？那边有亮的啊，这边亮一点，哪这边边亮是一你？点。你那边吗？哦。对，看到吗？然后呢？那也是亮的。啊，对，那边对面有个亮的，对面有个亮的。副本系统蓝图。
我踩到了，这里还有个亮，这里还有个亮的。然后呢？对面那个还有亮，个对亮面的。那个亮。还有个亮。然后呢？看到了吗？你确定这里亮 OK？了，我觉得很不对劲。谁知道怎么解呢？这里亮了，这里亮了。他不是说必须要四个人吗？我们打破常规啊！然后呢？然后就没东西亮了。你去找找看。我这也不亮一了。会儿我再看。我这也不亮了。对啊，都不亮了。在那边啊，吗？这里亮了。我们全部踩开来，这什么情况？都不亮了。这边，这台的这边也这亮边啊。亮了。最后应该这边会亮吧？最后应该是这个有个东西会亮才对，应该是这边这一段。哎，上面有个传送门啊。我们能穿进去吗？这些我们要干嘛？我们都开了。理论上是这个传送门会打开的吗？说不定呢。哎，下面亮了，下面四个亮了，下面四个亮了。下面四个，这还也有亮，四这个，亮，哦。这也亮，这也对。哎，你那边吗？我要去你那边吗？我从这应该可以下去踩吧，看一下。踩到了，一个。你是从哪下去的？这从下面走的吗？这都可以钻了。那你那个会就解除了吗？我不在，这也可以穿了。这不是刚才踩的吗？哦，在这，我又踩看到。有点像拼这命边的这感个觉。我踩了，我又踩了。好像什么东西亮，什么感觉？哦，下面啊，开出来了，开出来了，开出来了，下面这里可以上去了。不是说四个人的吗？说好四个人的，这他妈和说好的不一样。我们到这来干嘛？问题是。买东西的。那边你那边亮啊，对对，你猜你那边那个，然后我这边这个亮了，好的，要四个人了。你这我用分身看，我用分身看一下啊，有用哎，分身有用哎，再放一个吧。我捡到了狂暴画，啊？哪里有什么啊？就这边干，你捡到吗？这边有个文章。有个墨的狂暴画，没，我捡到狂暴画，操！怎么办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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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谢谢。没有，没有用。开了吗？开了。然后呢？放哦，上去了。我操，这也行啊！我哈发，哈哈，一个脑袋玩游戏啊！我靠，我拿到，操，我操，这他妈也行啊！好吧，啊，不什么鬼啊？什么鬼啊？我操，录要，下那来了，就是我感觉，我他妈我录这下个来人设啊，我就不知道放是 YouTube 不是啊，有赞叹的，是啊，赞叹啊。这有点搞你笑太啊！真了，这哪边这正是协议说好的四个人呢？这个说好的不一样，好不好啊？哎，我们。